清华大学用超音波活化脑细胞，成功治疗帕金森氏症。从研究团队的实验影片可以看到，把罹患帕金森氏症的小鼠放上独木桥，只走了一小段后就停滞不前了，但在经过治疗后，小鼠不到三秒就走到了独木桥终点。林玉俊副教授与超音波专家叶志光教授合作，转植细胞蛋白质，让细胞听见超音波的指令。纳入这个演化上面的概念，发现说，这些听得到超音波的物种跟我们的 Pristine 其实长得有点不大一样。那我们把那一些长得不大一样的氨基酸强制放入到小鼠的这个 Pristine 压力蛋白上面以后呢，再把它放到这个人类的细胞里面，发觉说它会大大的增加这个我们人类细胞对超音波的感受能力。这上面呢是还没有带有我们这改造蛋白的平常的细胞，那下面呢是带有我们改造的这个压力蛋白的细胞。那经由超音波照射以后，它马上就会有这个用红色的颜色所显示出来，会有细胞外面大量的钙离子流到细胞里面的这样的反应。检验也显示治疗后的小鼠脑中多巴胺大幅增加，证明对治疗帕金森氏症已产生成效。我们实验室自制的小气泡，它又叫超音波显影剂，可以把我们的 Pristine 像一艘船一样把它运送到我们身体要的某一个部分当中。然后因为小气泡对超音波是敏感的，所以当我们的超音波打到这个小气泡的时候，气泡就会破裂，那上面这些 Pristine 就可以大量的累积在我们身体的任意一个部位当中。清华创新研究不仅获得许多计划支持，也于今年一月登上国际顶尖期刊《奈米通讯》。秘书处采访报道。